那积木桌上不是有4个盒子吗？橙色的那个盒子，去拿。那个方的能挂到这儿那个盒子，快去拿去。我在玩具屋看到。去啊。是不是那个分？对。分这个的。对。为什么？嗯。把这儿放的，这边放的。嗯。里面。我放这儿吧，放这儿吧，放这儿俩。然后再放一个。爸爸。好，坐好，我们去拿车。对。我们去拿车。走。车呢？看。嗯。这样。我没有说明书。有。有。好，坐好啊，崔小恩同学。在学校是怎么做好的？直起腰，是不是？啊？肯定是有。哇塞！好，里边没有东西了啊。说明书。咱们玩这个《流浪地球》，这叫厢式运载车。厢式。对。哎呀，这是啥呀？啊，这是个小人儿，先把它放这儿。这是另一个小人儿。这个是。这是说明书。对，我看看啊。这是轮胎。这是轮胎的胶垫儿。先把说明书打开。先把那个放一边去。不要弄开它啊。这是贴纸，贴纸最后贴。来，我给你打开。看，这是多少步啊？一共34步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完成。这是完成的，这是第一步，看到了没有？第一步。嗯。第一步长什么？你看这上面写着呢嘛，这不1-1嘛，-1，-2，这是-3，这是-4，这是-5，在这反了，这是-5。好，咱们先拿第一包啊。对，第一包。哦，这还有个6呢，这个6。第一包啊，把这个拆开。我来拆。你不会拆？爸教你。嘿，然后放到这个里面。对。防止它丢了啊！你不要动那些。第一步。第一步。这个，不是这个，哪个？哎呀，掉了。不对的。这个。对，这个给它擦。不是，你看，这是3个东西，你看到了没有？往这边看。你先不要动，你先，哎，我刚才找那个呢，这个，看到了吗？这个。这还有一个这个。你看，这不有这个吗？玻璃。你先不要动了，你先不要乱动啊！爸给你找出来，找这个，你看找这个件儿，找这个件儿啊，这个件儿在哪里？就是它前面有一个圈儿，它上头有一个圈儿的，在哪里？哎，没有呢，怎么？对。啥？这个。哦，找到了，你真厉害。然后你都没看见这个找的，我没看见，我没看见，我都看见。是啊，还找一个，再找一个这个，这个件儿2个的，有2个的。有2个片。这个。哪个？就这个。我看，咱们要找的是这个。哦，是不是这个呀？不是这个吧？要找6个这个，那是这个。
是不是？3个这个，6个这个和6个这个。几个了？还差几个这个轮胎？哎，上去了一个，你会吗？爸爸，是这样还是这样？一样都行，这样，都行。这样吧。对。好了，然后现在咱们有6个轮胎了，是不是？然后6个轮胎，把这个轮胎插到这里头，放进去了没有？来。这不是还有2个吗？对呀，你插呀，你弄。那你那个呢？我的让你弄啊。那你这个呢？这个还有别的轮胎呢，没事儿，咱们先弄一个。咱们现在做的是这一部分，对，车头的部分哈。然后咱们现在做第4步了，你看，一个这个，2个这个，一个这个，来一个拐角的，一个这个灰色的，2个这个，2个这个，这个还得上一个。看第7步啊。我想要一个小警察。小警察，你有一个小警察。你有一个。要一个。你已经有一个小警察了。想要一个，但是我想要你警小。你看，你别掉了，咱们就没法玩了。快点放这。你别动。警察。这一会儿有人，这不有人吗？一会儿拼个人出来。爸爸。哎。我想给他弄，现在给他弄长，是不是？爸爸。爸爸。哎。现在给他弄长，是不是？不是。啊？不是吧？我也不知道。肯定是。是什么？还真的是。是啥呀？你轱辘都弄好了吗？是不是呢？哦，这样的。给他弄长。哦，是这样的。给他弄长。哦，这样的。现在咱们开始贴画，贴画来。咱们现在把这个贴上。哎，这是哪儿的？我怎么？哎，那个盒子呢？给我盒子，把贴画贴上。做的时候没有贴画，是不是？这儿是贴这儿啊，这个地方怎么多了一个东西？哪个地方？这边是6。好，这个给我。这边是6，这个好了。19、18，18在哪儿？在这儿。好，贴好了，都是你的，玩去吧。来，小安，瞎贴了一半天，给你，怎么样？贴的不好。为什么贴的不好？爸第一回贴。